最后我们要再带你来看到是在五股的新真理呢，绝大部分都是工业区，没有大面积的休闲空间，因此当地的里长呢分段的来规划高速公路下面的荒废地。那么现在呢，这个里长跟志工们规划出了这个500公尺的绿美化步道。那么走在这条步道上面呢，是既美丽又舒适，里长跟志工们也非常欢迎大家有空的时候可以来这边走一走。生活在车水马龙的都市里，拥有可以活动的绿地空间是维护生活品质很重要的一项因素。五股区新真理为了提供给居民更多的绿意，将高速公路下方边坡原本铁围篱深锁荒废的空间改造为绿意花景及生态兼具的步道，也规划了菜园空间，让居民们可以来这里散步、赏花甚至种菜，休憩的同时也可以相互交流感情，结一份属于都市的难得缘分。我们新真理总共在过去就是拿了30多项的第一名，光从我们环保局就拿了200多万的奖金，厉害不厉害？掌声鼓励一下。我说我刚来就感受到我们里民志工那个热情，那个热情从哪里来？就是有那个爱，对我们这个里，对这个社区有爱，你才会有这个热情。所以我们这个生态廊道能够这么快的完工，最主要还是要感谢我们里民志工你们的支持跟付出，对不对？对。五股区新真理内大部分是工业区，比较缺乏大面积的绿地空间。里长为了使里民有更多的活动空间，规划分段改造高速公路下方的荒废地。8月份时先完成了步道入口的休憩空间，让经过的人车都能明显的感受绿美化带来的绿色魅力。11月又再完成了整条步道逾500公尺长的绿美化。新真理最大部分都是工业区。我们的公园绿地很少，我们最需要的是什么？就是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活动空间，所以我们把这里营造出来超过400公尺的绿廊生态步道，而且我们还有2个地区可以种菜的地方，这个种菜收成之后还可以提供给我们长者共餐来使用，而且我们家长也可以带着小朋友来看看，就是说我们菜的成长状况。步道的规划设计及施作多数是由新真理长郑国荣带领里内志工共同完成，另外也由新北市府农业局及环保局共同协助挹注经费及资源协助完成。欢迎市民朋友们有空一同来此散散步，感受一下里民的用心及设计创意。永嘉乐记者五股采访报道。